盛凯以及观众朋友午安，一起来关心最新的台风动态。卡努台风它现在呢强度仍然是在中度台风的上限哦，而它目前的位置呢，其实透过这个路径图很清楚的可以看到，它其实是在台北东方的海面上，以每小时11.7公里的速度逐渐往西北西的方向来移动，而它的速度非常的缓慢哦，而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达到了48公尺，7级风的暴风半径达280公里，而它未来在24小时之内，它的暴风圈范围很有可能就会涵盖到北台湾的这个近海，而海上警戒区呢，则是在北部以及东北部的海面。而卡努它今天会逐渐移动到琉球的北方海域，而在明天呢，会缓慢的接近了台湾的东北方海域之后呢，到了周五，它可能就会以更慢的速度往东北的方向来转向了，而周五的白天开始逐渐的远离台湾，也就是说，明天晚上到周五清晨会是这一个台风比较靠近我们的时候，而我们也可以看到呢，基本上其实这一次呢，它的沿海的长浪很有可能呢就会增大而且会有明显的降雨。目前气象局呢是已经观测到马祖还有北海岸都已经有接近3米高的浪高了，而今天晚上到明天的晚上，包含北海岸、东北角都可能出现3米以上的大浪，北部、东北部以及东半部地区，甚至恒春半岛还有兰屿绿岛也有2米以上浪高出现的几率哦。而除了长浪之外，我们要特别注意到的就是它带来的雨势。明天台风它会比较靠近台湾东北部的海域，所以呢水汽会增多，北台湾整个雨势呢是加剧的，尤其是在北海岸这一带，距离卡努的暴风圈比较接近，所以雨势相对来说呢会更明显哦。而北部地区跟中南部的山区呢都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，而等到了星期五开始呢，随着它要往东北的方向移动，风场会逐渐转为是西南风，而沿海的风力会增大，中南部地区呢也会有明显的雨势，而整个西南风呢会持续影响到下周二，中南部地区呢将会持续的降雨。不过这个时候呢，其实北台湾降雨相对来说呢就会趋缓了。但明后2天要特别注意到的，也就是强风的问题哦。北海岸以及东北角，还有恒春半岛、兰屿绿岛，可能都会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。另外，在高雄、屏东沿海空旷地区，还有澎湖、马祖也会有较强的阵风。另外呢，东半部地区因为是在背风侧，所以呢会有沉降的作用。大致上来说是多云的天气，可是局部地区很有可能就会出现摄氏36度的高温。至于到底有没有可能发布陆上台风警报，因为它现在卡努的那个行进方向呢，我们透过这个预报图来看呢，其实它是偏西的，加上它在移动的过程当中，海洋跟大气的条件都有利于它的发展哦。那目前它的强度到底有没有可能再往上发展，必须要再观察。不过气象局也预计呢，将在今天傍晚5点半的时候呢，要发布这个陆上台风警报。那么首先纳入警报范围的，很有可能呢就是新北跟宜兰，另外台北跟基隆也可能会受到影响，还必须要再观察。但相信大家最关心的还是明天有没有可能可以放台风假。不过这还是得看各县市政府的决定。最后的小叮咛要为您做最后的天气资讯整理哦，因为受到了卡努台风的影响，将会持续到礼拜5这段时间呢，其实北部地区要注意强风大雨，民众一定要做好防台准备。而中南部地区明天雨势就会加剧喽，同样不能大意，而且持续降雨会到下周2。另外，适逢年度的大潮，西南沿海低洼地区可能会淹水，居民要特别留意。而这一段期间，沿海也有容易呢，可能会有长浪、大浪的发生，提醒民众这几天最好别到海边活动，以免发生危险。以上就是这一节的天气资讯，提供给您。我们把现场交还给盛凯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